回顾今年遭逢百年大疫，台湾在经济社会都面临重大冲击，但危机就是转机。台北市政府把握契机，着手防疫清零和进行数位转型。挺过疫情大爆发的考验，市长柯文哲迎来就任七周年，在西门町红楼举办记者会，向大众说明施政成果。这场疫情能够控制，这个还是台湾民主政府的实力。因为你看看，其他像英国的、荷兰、意大利的疫情被爆发的，你说印度死到都说在马路上烧尸体，那是我说啊，那个落后国家，你看西欧国家一样是惨。我们台北市花两个礼拜就开始控制起来了，所以这个是一个，所以我们没有动用警察军队的一种硬攻城里的，只靠每天三点半这样记者会讲一讲跟气氛，特别有效的控制。所以这是我们台湾民主政治的胜利，这个台湾社会国民的水准在提高，所以证明说我们不需要用那种独裁的方式，也可以把这个疫情控制掉。记者会上也邀请三位市民代表分享日常感受。我南市里哦，我也早民国九十三年开始要改变啦，经过淡水堤啦、马英九啦、侯龙斌啦，大概六十几个，我来恁台南就是要来恁台南改变，来恁改变，互恁有新的环境，结果市长选掉。也不知道，一直到拄到一个笑，来讲，出来讲，大家拢爱现在讲，讲变臭面。真正讲的真正去做，真正笑，笑一下，笑一下。那假日的时候，小朋友就会吵着要在东营一整天，因为他觉得有住在饭店的感觉，我们不用付高额的饭店费。可是就是他们会看到下面瓶盖工厂今天有没有人潮很多，然后有没有活动，他们就会过去，然后就会觉得很开心。那里面的设施呢，除了电子化的那个门禁以外，那它还有干湿分离啊，大大的浴缸啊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会议中就是阅览室，小朋友会去那边就是 K 书，那就是我们会在那边办一连串的活动。我记得在疫情之初，我们在登记老人家在做疫苗的那个施打的时候，我们在地不在籍或在籍不在地的老人家其实是没有办法登记的。我们非常感谢师父很快的来请区公所来协助我们做后台的登记，让所有想要打针的人都可以打到。其实资讯的明确透明，还有疫苗可以打，其实是安抚人心的。除了防疫，柯文哲也自豪东区门户计划是施政成果一大亮点，包括串联生技产业园区都市住宅计划。在任期的最后一年，他回应仍会每天七点半准时上班，然后把每天遇到的问题一条条解决，将政治落实在生活每一天，并不忘感谢市府同仁。记者温文俊台北报道。